你长得很帅，那你会钓青鱼吗？什么？不会？那没意思，我会。走。不钓了。今天我们钓位选的是一个37号啊。走，我们去上钓位。66，今天我肯定钓好多条。好，那就是你报数。呢，今天我们不钓鲢鳙，今天我们钓青鱼。好，我们准备一下东西开钓。今天我们用一根7.2米杆子啊，线组是一个14拉14的一个大线，然后钩具用的是一个20公分的钩具，这样子。我们今天的饵料是用的颗粒都是修剪过的，这样子不会挡口。然后我们今天的浮漂用的是一个1.2克的拖钓漂，我们水深是4米的样子，我们今天钓一个4.5米的微拖。我们现在来甩出去，甩出我们希望的第一竿，1、2、3。走你！然后我们现在再来打窝，我们前期打3勺近的，打2勺远的，近的打漂的地方就可以了，远的我们打在饵料落点的地方。走你！再来，然后等漂落底之后，我们再把漂往回拉。我习惯性钓个4母，所以我今天也是钓个4母。然后我们就守住带鱼吧，等它上钩。来，哇塞，哇！它勾住了，那这也牵稳了怎么办？哇塞，我勒个豆，我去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别炸了，兄弟！啊！哇塞，我去！真的，这个手已经快破防了啊！来，哇塞，啊，这下切不了了吧？有本事你再切啊！真的是给你脸了，你切啊，你切啊！真是的。我们现在换了个14的子线，用12的切了我好几副了，真的是。有够过分的！哎呀，戳到我头了！起来呀，你切啊！哇，出来了，要出来了！66，可以准备抄了，我自己抄。上来，我高低给你2饵把子，我跟你讲，老在这里跳，还跳！哎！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。不钓了！这都能跑，太难过了！哭不出来，算了，继续。我们种完鱼之后记得补窝，补个2、3勺就可以了。这个是不可以忘记的哦。来，哇塞，我勒个哇啊！我勒个豆，我去啊！又是第一手，差点没拔住。这再切的话，我要倒立洗头了，真是的讨厌！哇塞，哎，大哥，我错了，我不啊！你别切了，我今天钓出心理阴影了。今天给我钓出心理阴影了，这个鱼切了5条线了，有一条抽上来还跑了，哇塞，哎呦，我勒个豆！脱钓就是享受极致暴力的起竿啊，爽是很爽，但是切线也是真的切到人的头皮发麻呢。要出来了，这条是个大家伙了。